Hello，各位老板们，当我们开车的时候踩刹车发现有异响，就把车停下来检查。来看看这个日产天籁，这个客户进店的时候讲，踩刹车是有异响，就没管它，然后就把刹车片直接磨没得嘎，这个刹车盘直接磨报废。本来就是换一个刹车片就可以解决的事情，现在要更换刹车分泵、刹车盘、刹车片。有时候我们发现问题的时候，就是该检查就检查嘛，该维修就维修，不要因小失大。踩什么灯？踩什么灯？今天好，今天老板今天。